大家好，我是卷子七，我现在把这个工具给大家实际操作一遍，大家看一下就明白了。先启动它，启动以后如果没什么问题，它会自动打开这个页面。如果出错了，你就把这个黑色窗口这里的提示复制出来，我就知道是什么原因了。大部分的人可能有90%的人就是解压出错了。好了，我们来看一下这里的这个界面呢，我已经把它进行了2次开发。官方呢它是没有界面的。首先呢，我们加载这个模型，这里有个参考音频，如果你不选的话呢，这个模型就会用它内置的音频参考。我们来试一下。好了，已经处理完了，这个速度还是挺快的，我没有裁剪，也没有加速。我们的愿景是构建未来服务业的数字化基础设施，为世界带来更多微小而美好的改变。我们现在用参考音频来试一下。我们来听一下。我们的愿景是构建未来服务业的数字化基础设施，为世界带来更多微小而美好的改变。可以听到有一定的杂声，这是因为我这个参考音频可能不怎么干净，所以导致有杂声。所以你们这个参考音频最好是选择比较干净的声音。我们来试一下其他的。这个文本转音频是什么意思呢？就是你描述一个声音，然后它根据你的描述去生成一个音频出来。我们来听一下。好了，这是一个闪电和下雨的声音，我们来听一下。我觉得还可以吧。我们来试一下这个背景音乐生成。这里呢可以自己想输入什么就输入什么，我这个是默认的，你可以改变它。来，我们来试一下。可以了，我这里没有做裁剪，也没有加速，速度就是它的生成速度。我们听一下。这个情感控制，它这个示例呢，我写的比较简单，下一次有时间的话，我把它进一步加强。它其实是很强大的，但是因为时间的关系，所以我这里写的比较简单。我们来试一下。我竟然抢到了陈奕迅的演唱会门票，太棒了！终于可以现场听一听他的歌声了。我们试一下这个悲伤的。我竟然抢到了陈奕迅的演唱会门票，太棒了！终于可以现场听一听他的歌声了。我感觉还是可以的。我们来试一下这个方言。听一下。我覺得社會企業同個人都有責任。我觉得还是挺准的。这些是相当于一个编辑了。
也可以试一下给大家听一下。简单的说，这相当于惠普把消费领域市场拱手相让了。我们换一个。简单的说，这相当于惠普把消费领域市场拱手相让了。试一下这个风格定义，这个很特殊，你们可以自己去试一下。这是它官方的一个示例参考，我就把它写在了这里。我们来听一下。我会一直在这里陪着你，直到你慢慢地沉入那个最温柔的梦里，好吗？这个 IP 名称呢，就是一些人的声音，它模型里面自带有，但是我没有把它全部写出来，还有几个，下一次更新的时候把它写出来吧。这款产品的名字叫变态坑爹牛肉丸。这款产品的名字叫变态坑爹牛肉丸。这个呢，就是在合成这个声音的同时，给它加上背景音乐，我们来试一下。当然，你可以上传参考音频，我这里的就用它默认的就好。我们来听一下。此次业绩下滑原因可归结为企业停止服务某些品牌而带来的负面影响。这个语音加环境音呢，我们也来试一下。此次业绩下滑原因可归结为企业停止服务某些品牌而带来的负面影响。可以听到它的背景声音呢是鸟叫的声音。我们来试一下播客模式，这个播客模式也是一个非常好用的一个模式。我们来试一下。你可以说一下，就大概说一下，可能虽然我也不知道我看过那部电影没有，就是那个叫什么变相一节课的嘛。个人觉得呢，这个工具是非常强大的，但是因为时间的原因，我并没有把它的全部功能展示出来。如果这个工具人气很高的话呢，我可以在下一版继续加强它的各种功能，加上各种的示例。这里再说一下，我的整合包呢都是经过测试以后才发布的，都会先发到群里面，有很多人用过没有问题，我才发布到网上。所以呢，如果你出错，那肯定是因为某种原因，因为这种 AI 整合包，它对使用者的电脑水平呢要求还是比较高的，它跟一般的软件还是有一点的区别。好了，这次的演示就到这里，感谢大伙的观看，我是 J27，关注我不迷路，下期见。